爱钓鱼活捉菜，大家好，我是张恒。今天找到了一个野钓的好地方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荒不荒？满地的都是这种藤子，拉一下火烧火辣的藤啊！从这里穿过去，下面有一条河，咱们的钓点就在左手边啊。下来咱们先开饵。有朋友想看干锅鲫鱼的做法，咱们今天就用蓝鲫青春版单开拉饵，水比1比1，快速的搅散，让它静置5分钟。由于这条钩比较窄，咱们就用个短一点的竿，4.5米的猛攻青河。线组咱们稍微用大一点，万一碰到大货了，咱们来个2号的主线。浮漂吃铅1.5克。咱们先用龙王亨的大爆炸9米麝香来打个底窝，这样可以快速诱鱼。有网友说这个蓝鲫青春版不拉丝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拉丝不拉丝。这个地方水的流速还是非常快的，咱们现在给它加上一块铅皮，重铅塘底。这样一压，轻轻一带，就是2个又大又饱满的球。抛下希望的第一竿，来，下去就有口哦。咱们加了重铅之后，这个水的流速还是非常快，漂一直在走。来了，我去，什么鬼？好像是个黄辣丁哎，拉走了，我去，这个可以。哎呦呦呦呦呦，漂亮！来了个边块呀，这边块大概有2-3两重吧。咱们先下个货，飞起来，一条边块，第一条留一边入户。哎呀，这个大！我去，这留一边还可以。来了，我去，又是个留一边。漂亮，嘿，一小青烧，哇，漂亮，终于钓到大板鲫了，我去，坚守了半天，终于来了一个大板鲫啊！这个鲫鱼还可以哦，差不多有3两啊。大家猜一下这个鲫鱼什么品种？全身通体雪白，非常漂亮啊！下货了。来了，这个大！我去，这是什么？草鱼啊！居然还有草鱼！妈耶，爽歪歪呀！这把草网支起来。草鱼一围，咦，还在冲！这小鲫鱼竿遛这样的草鱼，感觉像在遛大物一样，手感非常的好啊！嘿，到位！哈哈哈哈，不错啊！钓鲫鱼居然会了一个草鱼。这个野沟里面能有1斤多的草鱼，已经不错了。咱们先下货啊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哇，一大翘嘴，还可以哦，还挺会蹦跶的。来了，这个翘嘴还可以啊，差不多有2两重了。下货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我的天哪，巨物啊！是什么？哇，又是一个草鱼，这个漂亮。别冲走啊！你的线小，慢一点溜。3板斧过后，咱们再来收拾它，也让它游一会儿。哇，漂亮！这个小钩居然有这么多惊喜啊！哈哈，来了，进来！3号的袖钩居然钓了一个2斤重的草鱼，嘿嘿，不错不错，这等会可以做一盘烤鱼了。下货，漂亮！我去，又是个小黄辣丁，这被它扎一下不得了啊！这里。收竿鱼是没有了，不过今天咱们钓了2碗鱼了，差不多啊，料也拉的只剩这么一点了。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鱼货啊，今天的收获还可以哦。哎，到时候给大家看一下，见证收获的时候到了。哇，怎么样？今天的鱼货还可以吧？把这些小卡拉米都放掉了。走你，这个小草鱼也走了，长大点再来钓你。
这个大一点的草鱼，咱们就带回去做个烤鱼了。剩下的这些还可以做一碗混杂鱼。宰烧好的草鱼，咱们给它去掉黑膜，黑膜去掉以后，咱们给它的牙齿去掉，把牙齿斩断，把它牙齿也去掉，再给它冲洗干净。冲洗干净过后，咱们给它打上花刀。处理干净的草鱼，咱们来点生姜，搞点蒜片，加入少许食盐，把它抓拌均匀。让它腌制10分钟，简单的入个底味。开大火，让这个炭充分的燃烧，控干水分的鱼，咱们放在烧烤架上面，上火开始烤。来给它刷上一层食油，小火慢烤。这边再刷上一点食油。师傅，搞的么家香喷了？烤鱼啊！烤鱼。搞熟了，香。啊！鱼烤至7成熟，咱们给它刷上一层烧烤蘸料。鱼烤熟，咱们均匀的撒上孜然粉，撒上性感的小葱，烤鱼 OK， 可以开吃了。来，干杯，干杯！干杯，干杯！好不好吃？好吃，昨晚上的烧烤好新鲜。多吃点，多吃点。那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